今天用 3D 打印笔画美人鱼手机壳。首先在手机上找一个美人鱼简笔画的照片，如果需要的宝宝可以在评论下方留言哦。这款打印笔是低温不烫手的，所以可以直接在手机上画。画好的美人鱼拿下来，在手机上画手机壳，线条自己随意画，填满就可以。注意侧面不要画到按钮部分。最后把美人鱼粘在手机壳上就可以了。喜欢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哟。